看守所外所传回来的最新画面，在周末这两天的时间呢，那么接连的都有南部的平顶民众呢，那么集结来到台北。昨天是从高雄来，那么今天这群乡亲则是从嘉义来到台北。大概是200人左右哦。那么来到台北看守所之外呢，大声的表达他们对陈水扁的力挺。那么同时在现场呢，警方早就已经有所准备了，架起了巨马。那么警方也在现场是密切的来观察这一群民众在现场的秩序。我们目前带你来看到是来自台北看守所外的最新画面。而在